关键来了，关键来了，明天，我公开就叫侯友宜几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你除了利用你的职权放宽他的容积奖励之外，新北市政府还有没有利用其他的行政命令，使你这块土地加值？这是第一件事情哦。第二件事情，这块土地是在新庄的土地，你除了自己去搞之外，你还有没有跟新庄的地头蛇来合作开发这块土地？第三件事情，你们这块土地开发后，你知不知道你能获利多少？隔壁有一个 reference， 到底一坪现在多少钱？你侯友宜，请你正面回答。所以这3个问题哦，我接下来1月2号、1月3号、1月4号连续来爆料，我就要告诉大家，侯友宜这块土地不是单纯的女儿想要买块地这么简单。这块土地只要用侯友宜的行政命令开放完成之后，侯友宜可以赚到的钱是他的退休金，是他的棺材本，他可以衣食无虞的过他下半生。就那么简单，这是一块。另外一块呢，这个新闻呢真的是太有趣了，真的太有趣了。风传媒昨天的新闻，严重失误，凯旋院包租公商逆转，内部会议找市井侯友宜，但是侯友宜却态度消极。这个新闻是谁写的？是叶明强写的。非常资深，跑国民党党中央的记者。这个新闻你不要讲1450，也不要讲民进党放新闻，叶明强不会被民进党放新闻。这篇新闻标题就已经很不妙喽。讲重创哦，讲逆转哦，讲原因是因为侯友宜态度消极哦。对，这个内文更夸张哦，来哦，里面内文写更夸张，他说选战会议找市井，侯友宜不随就案起舞。他说蓝营知情人士透露啦，金溥聪，侯友宜居然办公室金溥聪以将。都知道凯旋院的事情可以主动处理，民进党转移焦点的图谋就不会得逞。只是侯友宜的态度非常消极，导致民调被逆转。什么意思啊？因为本来说这个内参民调是侯友宜领先一点点嘛，领先1点几%。这个新闻你要怎么解读？国民党党中央。有人放话，是侯友宜的问题才导致国民党输。这个新闻是要这样子看。已经开始放话了。对，你看哦，党务要角指出，2023 12月20以前，当赖皮寮人事焦点时，侯康配支持度首度反超，朱立伦才公布蓝绿正式进入新黄金交叉。随后，绿营开始猛攻凯旋院，侯康配支持度受到冲击。然后呢，随着里面内容是因为侯友宜什么金溥聪以前包含金溥聪都知道，凯旋院要处理，但是侯友宜呢叫做侯友宜这个非常消极，所以让民调没有逆转成功。意思是什么？金溥聪不是战方。金溥聪以将都知道要处理凯旋院，朱立伦不是战方，因为我们前面打赖皮寮，民调要黄金交叉，是因为侯友宜非常消极面对。那关键来，这篇新闻为什么会出来？为什么会出来？国民党在踢皮球了嘛，对不对？朱立伦在把战败的责任推给侯友宜了嘛。在定调跟定性，为什么最后该赢的选战没有赢嘛？一定有人放话啊，否则叶明强不会写啊。那这个放话的人不会是所谓的民进党嘛？那请问是侯友宜放话说是有态度消极吗？当然不会喽，不会嘛。那不就只剩朱立伦喽？那为什么朱立伦在这时候放话说，因为侯友宜态度很消极，所以原本该逆转的民调没逆转？是不是把责任归咎在侯友宜身上？所以国民党真的是个烂党啦！就是还没打完后就在打战败处理嘛，已经在踢皮球了，你在踢皮球了吗？